大家好，我是谢涛。接着上一回，继续为您说三国的故事。不过这一集的三国已经是最后一集了，因为三家即将归晋了，统一到同一个招牌底下，三国的故事就会滚滚向前，变成了晋的故事。即便心里是再不舍得，也没办法了，因为历史就是这么滚滚向前的。当然，同样舍不得的还有一个人，那就是东吴的皇帝孙皓了。不过他也留不住历史的车轮的，你再舍不得也好，3月15日，王俊的巴蜀船队已经一马当先抵达了三山了。这个地方就在今天江苏的江宁县内，看架势不用多久就会直冲到建业的。哎，可是就在这个时候，居然发生了一件事，差一点让东吴的孙皓苟延残喘活下去。因为有另外一个人，表现虽然一直不太积极，但是脸上却挂不住了。原来啊，按照司马炎的部署，王俊的船队出巴蜀的时候应该受杜预的节制，但是到了攻击建业的时候就应该受王浑的节制。杜预是个老好人呢，他认为了，如果王俊拿下了建平郡，威名已立，那我也没必要节制他了吧。如果他拿不下建平郡，我离他那么远也没办法节制啊，所以任其发展好了。但是王浑却没有这么宽广的胸怀，他认为这个青史留名的机会就应该是自己的。现在王俊那老头啊，居然指挥自己的舰队直捣建业，站在历史的最前台，准备接受东吴皇帝孙皓的投降。哎呀妈呀，他抢了头功啊！王浑当然不愿意乐观其成了。接到报告一看，哎呦妈呀，巴蜀舰队果然牛哎！哎，你这个王俊老头怎么搞出来的嘛？那我告诉你啊，你有本事搞出一支无敌舰队，老子就有本事指挥你就地倒退。于是他立刻派使者给王俊带去了一封信，让他暂停行动，务必马上来到大营指挥部参加军事研讨会，以便统一部署。王俊那是老江湖了，活一把年纪了，什么人没见过嘛？长江上的大风大浪都见惯不怪了，更何况是你个亡魂给我搞这种小波浪。哼，我那手下8万人加上我的无敌舰队拿下建业当然不成任何问题了，还需要开什么狗屁会议延误战机吗？于是根本就不尿他那一壶，只是派手下一个通讯员过去回了亡魂6个字：锋利不得薄也。这话够简单吧？哎，往往是这样的，东西越是简洁越是有力。这话啥意思啊？就是说，哎，不好意思哦，这边风高浪大，没办法抛锚，所以我们只能顺流而下。哎呀，看到这6个字啊，王浑心里啊百般不是滋味啊。王俊，你这个老不死的东西，你这是不把我放在眼里啊。这才知道啊，有时候官大一级未必压死人呢。可能您会问了，这王浑是什么人呢？何德何能啊，敢和别人抢头功？哎，还真是，这个人呢，在朝廷上有势力，上面有人的。为啥呢？因为他就是晋武帝的儿女亲家呀。晋武帝有个女儿常山公主，打小啊运气不好，2只眼睛瞎的，晋武帝疼得不得了，老是想给他找个好人家。这王浑呢，会钻营了，一看老板是这个心思，自然自己要做出牺牲吗？于是就让自己的儿子王继娶了常山公主，了了晋武帝的一件心事。也正是仗着这一层关系啊，王浑的地位啊，是一个劲儿的蹭蹭蹭直往上冒啊，很多朝臣也来巴结他，所以在王浑的心目当中，王俊呢，那就不叫个事儿，事无巨细必须经过自己同意的。哪里知道啊，
自己他牢牢地在这个地方眼巴巴地等了这么长时间，哎，王俊这老头却一点不脸红地抢去了头功。哎呀妈呀，我就没碰到这么倒霉的事儿啊，给我吃苍蝇。可是人家不来，你又有什么办法吗？所以啊，这个亡魂只能浑浑噩噩地站在岸边，眼睁睁地看着江面上王俊的船队齐头并进，前后连接100多里呀、啊，战舰上面那、啊、是战鼓如雷，战旗如云呢、啊，轰轰烈烈的就向舰业冲去，发动了最后的总攻。哎呀，这个灭吴之战呢、啊，是场面该有多震撼就有多震撼，历史性的时刻就在自己面前上演了。本来我亡魂就是主角吗？可现在只能在旁边当吃瓜观众了。你说亡魂心里没想法，呵呵，不仅是有想法，而且这想法相当的毒啊。 OK， 怎么毒我们待会再说啊。就说这孙浩啊，孙浩这个时候啊什么都完了，真的完了，手下没有士兵，没有将领，没有外援，没有智囊，甚至连抵抗的勇气也没了，啥都没了，两手空空，你还说什么说，玩什么玩啊？不如学习刘禅好榜样，直接投降啊！反正好像听说刘禅在那边混得还不错嘛。所以孙浩就开始认真借鉴刘禅的投降模式。刘禅当年是怎么投降的？哎，裸奔呐、啊，没错。孙浩也学着脱掉衣服，秀出一身肌肉，以光溜溜的姿态，双手反绑，后面还有人抬着棺材跑到王俊大营里起降了。哎，这个王俊老人家呀，就在长江南岸边随手画了个圈，这个圈就是混乱了几十年的三国时代最后的句号了。到这一刻，东吴帝国正式宣告灭亡了。王俊也像当年邓艾对刘禅一样，热情地迎上来为他松绑，并对他的投降行为表示高度的赞赏，希望他再接再厉，在投降的道路上步子再大一些，脸皮再厚一点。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啊，王俊不知道有多爽啊。没错，现在全天下最爽的人应该就是我了。可是在另外的一个地方，亡魂却觉得现在自己是天下最不爽的那个了，想起就要发火呀，怎么能容忍王俊如此的牛哄哄啊？虽说都姓王，几百年前还是一家呢，但拜托，那是几百年前的事啊，跟现在相比已经远得没谱了。我勒个去，你有本事暴贬孙浩，老子也有本事痛揍你一顿。于是这位亡魂呢，真的是犯浑了，脑子一上火，居然向部队下达了一个神经病式的命令，那就是全员出击，攻击王俊的部队，把这个老家伙给我往死里贬。王俊有个别将叫何潘的，听到了风声，知道这事儿大大的不妙啊，立刻过来给王俊出主意了。老大呀，现在只有把这投降的东吴皇帝孙浩移交给亡魂，这事儿啊才能算完呐。王俊本来这个人呢，也不是什么心胸狭隘的人，老实说，他也不是特别的为抢功劳而来的，目前出现这种状况，他也不愿意见到。正烦着呢，一听何潘来出了这个主意，对呀，没问题呀，反正历史性的时刻已经过去了，这个投降皇帝孙浩还值个啥钱呢嘛，养在我这儿还浪费粮食，我还得天天陪笑脸的。哎呀呀，这种麻烦的事情那就转交给亡魂去做吗，既免了麻烦，也让亡魂满足一下虚荣心。哎，大家不都是姓王吗，咱都吃肉了，也得分点汤给别人喝嘛。于是他下令把孙浩免费转送给亡魂了。亡魂一接到孙浩，气虽然没有全消，
但也确实找不到痛贬王俊的理由了。在这个时候，没有任何理由的情况下，居然进攻本国部队，后果是相当严重的，政治影响是相当恶劣的。所以，亡魂再魂也只能被迫放弃军事行动，改用政治手腕了。这种手腕呢，就是污蔑。他向司马炎打报告，说王俊这小子啊，就是脑后有反骨的那一位啊，他不乐意听指挥啊，等等等等。哎，亡魂这人打仗的时候没啥创意，但是网罗陷害的本事倒是不低的。还好司马炎这个时候呢，人还是很清醒的，做起事来呢，也不像以后那么不厚道的，所以他并没有把亡魂熬夜为王俊创作出来的罪名当回事，只是下了个诏书，不疼不痒的做了一番批评教育，然后呢，该封赏封赏，该哄着就哄着，这件事儿啊，就这么不了了之了。如果不是这么处理，哼，说不定这两位姓王的就会变成当初的钟会和邓艾了。司马炎灭掉东吴以后，心情是超级高兴的，他是比谁都清楚灭掉吴国的历史意义的。为了让这个闪光点大放光芒，也是让自己的心情超爽一次，他决定在自己的金銮殿里再举行一次受降仪式。同样是败家子，亡国之君，显然孙皓这方面的运气比刘禅就差一点喽。这家伙只失败了一次，但是却要经受两次的投降仪式才算过关。上一回是向王俊的老头请罪，这一次是向司马炎鞠躬，而且这一回的规模比上一次大得多了，地点是在金銮殿里，晋国在京的全体高层都参与了。哼，这种羞辱该是有多难受就多难受吧。好了，孙皓，你再难受也没用了，毕竟亡国之君你是没得选的。这一年的5月4日，司马炎在金銮殿召见文武百官，举行了盛大的受降仪式，召见东吴帝国全体归降人员。孙皓向司马炎磕头行礼，显然司马炎这个时候心里爽得不行啊，现场就幽默了一把，指着旁边的座位对孙皓说了：哎呀，不要客气啊，坐坐坐坐，那我设这个座位等你可是已经很久了。这话一出口啊，晋的那些文武百官个个露出了会心的笑容，而东吴那些官员们面如死灰，这根本就是当众羞辱啊。哎，可是孙皓却面不改色，他治国没本事，做皇帝也很失败，但到了这个 moment 还是很有爷们风范的，嘴巴硬得很，想来他如果到了今时今日当律师，肯定很有搞头的。他是这么回答的：哼，我在南方也设有座位，等着陛下去坐呢。哇，这话说的真是怼得太刺激了，显然这句话是要比刘禅的此间乐乐不思蜀要好得多，更加的有骨气。司马炎听了也是呵呵一乐，是啊，现在和一个亡国之君计较这个干什么呀，反正这个人从此以后就是废人一个了，这天下再也没有东吴了。蜀被灭了，东吴也亡了，三国的历史就在这里停住了脚步。认真算起来，三国的历史其实并不长，较真来说应该是曹丕篡汉的220年到三家归晋的280年，前后正好60年一甲子。从我们所能接触到的历史来看，任凭是如何鲜活的人，再怎么轰动的事，几十年几百年上千年浩瀚尘烟一层一层地蒙下来，现如今也只剩下隐约的轮廓，陈旧而又模糊了，只能在故纸堆里一页一页地翻出来。
这也是历史的无奈，现实的无奈。但是三国却是例外，它作为中华史上最为生动、最为拉风的一段，千百年来它的话题似乎从来就没有停止过。三国的故事、三国的英雄也最深入人心。只不过我们一直都说，能深入人心的往往未必就是真相，反而更多的是一些被有意拔高粉饰了的传说。换句话来说，如果靠读小说就能品三国的话，那想来很多的朋友都可以拿个小板凳坐在街头品三国了吧。其实这也并不奇怪的，因为三国本来就是老百姓品起来的。三国故事是在民间流传而来的，宋元时期被搬到了舞台上，在今元两朝演出的三国曲目有30多种。即便拿到今天来看，城市某个超市开业了，或是农村某个庙会开张了，也偶尔会有京剧团啊、豫剧团啊上演经典的曲目，像是《空城计》《捉放曹》《单刀赴会》《定军山》等等三国大戏。于是大爷大妈们就摇着蒲扇，嗑着瓜子儿，一边品三国，一边唏嘘论说，有滋有味儿。不管你愿意承认也好，不愿意承认也罢，其实中国人历来就有热衷于造神运动这种传统的。于是乎，热热闹闹的三国故事经过了将近2000年的沸沸扬扬的转述，那些事儿逐渐就演绎成神话了，很多人被硬架上了神坛。就不说刘关张啊、曹家呀、孙家这帮人，单说是赵子龙啊、诸葛亮啊等等一大批人，到现如今哪一个不是仰头才能见到的神呢？只是头仰得久了会觉得累的，英雄戏做得太足太完美了，未免就有假大空的嫌疑了。更为揪心的是，很多人已经在潜移默化当中把传说当成了历史。也许我们真的需要某一种方式，带着大家穿越回1800年前的那个战火纷飞的时代，置身于英雄时代，才能够真切地感到历史的鲜活。刀光剑影，金戈铁马，一路狂奔，淋漓的鲜血，腾空的烈焰，震天的呐喊，还有仆仆的风尘，这才能真正体会到真实的三国所具备的质感和温度。在听世界三国当中，我尽量把真实的三国奉献给大家，我这并不是尊曹抑刘，相反，正是那些传说、小说、戏剧，他们的风格是尊刘抑曹，所以才会觉得听世界用正史的方式来诉说真正的曹操的形象、刘备的形象、孙权的形象，就会让人觉得心里很难接受，因为心中一直以来牢不可破的三国观会被打破、击碎的。可是不管接受也好、排斥也罢，三国的历史就在那摆着呢，它的精彩并不是争论哪个人是正统，并不是以一个人带起整段历史，事实上他的金字塔尖并非一个点，而是三足鼎立，三家各有各的精彩，各有各过人之处。也正是因为这三家各有各的优点，所以才有了三国鼎立的精彩，也正是因为这三家各有各的短板，所以三国的历史才有了这么多的波折。从这个角度讲，品三国的历史不正如品我们自己的人生吗？有人说，忘记历史就意味着背叛，而记住历史的前提就是搞清历史。如果我们只是稀里糊涂的知道其中的一点历史，却搞不清它真正的面目，那不就正如做人一样迷失了自我吗？不去单纯的迷恋英雄，因为英雄只是传说，传说当中叱咤风云的英雄挺枪跃马，而在历史当中他们应该从英雄榜上走下来，坐在你我的对面。事实上你和我就是这些英雄，而我和你的人生其实离那些英雄并不远。从三国里寻找人生的梦想，从人生里找寻三国的真相，或许只有这样，
三国的故事对我们来说才有了真正的意义。在此请允许我再一次对《三国演义》这部伟大的作品表示无限的崇敬。没有了它，也许我们后人就没有了对三国的关切了。正如这一部小说开头词里写的一样，滚滚长江东逝水，浪花淘尽英雄，是非成败转头空，青山依旧在，几度夕阳红。白发渔樵江渚上，惯看秋月春风，一壶浊酒喜相逢，古今多少事，都付笑谈中。听世界三国到这儿就结束了，但听世界的脚步不会停留，我们会继续跟着历史车轮一步一步地走下去的。